欢迎来到一文集锦，我们会带你走进新奇世界，解密奇葩案件，揭秘离奇故事。你非要我来给他看房子，他现在还在外面喝酒呢。2009年7月25日，福建镇民周如坐在女婿家的沙发上，满脸不耐地和丈夫抱怨。盛夏时节，刚装修的新房里还没有安装空调，周如将外套全部脱下，简单的穿了一件轻薄的睡衣。她也没有想太多，只是觉得这里有些热，丈夫看了她一眼，也不好说什么。这里是周如二女婿黄勇的家，她和丈夫有2个女儿，大女儿已经嫁了出去，还是外地，平时很少回家，只是逢年过节会过来探望。但是还有小女儿叶欣，夫妻俩也不至于太孤独。叶欣从小懂事，而且很黏父母，她和姐姐相差了8岁，姐姐结婚早，离开家的时候她15岁，还是一个懵懂的小女孩。知道姐姐结婚还有些伤心，有时候她也能看到父母看着姐姐的照片哭泣。叶欣知道这是父母想姐姐的表现，于是她有感而发，蹲在母亲身前：“妈妈，我不想结婚，我以后要一辈子陪着你们。”说什么呢？女孩子总是要嫁出去的。周如一直知道2个女儿都很孝顺，尤其是叶欣，非常粘人。虽然长大了，但还是有些幼稚。周如没有把她的话当成一回事，可是叶欣却在心里暗暗发誓，这辈子不出嫁。之后她全身心都放在了学习上，还考上了大学，之后又顺利考上研究生，毕业还自己创业，早出晚归。周如看着懂事的女儿，心里很是欣慰。可是随着女儿年龄的增大，他们却不得不考虑女儿的终身大事。每次跟女儿说，叶欣都十分敷衍，说自己不想嫁出去，要么就是以事业为重。27岁了，还是光棍一个，父母担心不已，觉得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一心要给女儿找对象。可是女儿却很坚持，最终2人想到了一个折中的办法，那就是招女婿。因为叶欣实在太反对嫁出去了，而且父母也不希望女儿离开自己，招婿是最好的办法。叶欣听了这个提议后，居然也有这个想法，于是周如一心物色人选。他们家境还算不错，但是如果同等家庭招婿一定不容易，于是只好向下兼容，最终选中了女婿黄勇。2人见面之后也觉得不错，黄勇家境不太好，但是人还算老实上进，对叶欣也好。叶欣对他也有些想法，觉得黄勇温柔体贴，虽然人有些内敛，但却是个值得托付的。不过一开始他并不知道是入赘，但是见面后他对叶欣一见钟情，而且对方的条件也很好，于是就这样2人走到了一起。周如最近来也是看看2个人，如今小女儿叶欣目前正在外地务工，女婿黄勇留在家里照看15岁的外孙女。想起这个女婿，周如的印象却不怎么好。虽然最初2人结婚也是他有意撮合的，再加上黄勇他身姿挺拔，五官清秀，叶欣一眼看上了他。黄勇那时候一穷二白，面对黄家人的招揽，双方一拍即合，便和叶欣办理了结婚登记。周如一开始也觉得挺好，女儿也有了依靠。不过10几年过去，黄勇和叶欣之间感情也愈发寡淡，尤其是叶欣独自外出挣钱，黄勇却留在叶家干点零工。最开始他本来也有工作，只是一个保安，挣的也不多，而且工作时间还长，周如看不上。后来叶欣怀孕了，周如更是让他辞去了工作，黄勇是不愿意的，他觉得再怎么样那都是自己的事业，而且婚前2人也说好了不会参与他的工作。于是2人时有争吵，叶欣也站在周如那一边，说他那个工作又挣不了钱，还不如回家带孩子。听到叶欣如此说，黄勇不愿再反驳，于是便答应。后来他就一直在家里做家务带孩子，因为是男生，他起初对这些也不太熟悉，做饭也不好吃，周如就总是说他，骂他连一点小事都做不好。叶欣每次回来都可以看到2人争吵的场景，不分青红皂白就将黄勇骂一顿，2人的感情也不太好。而每次面对争吵，黄勇都是说不过的那一个，在家里受了很多欺负。周如愈发对这个女婿不满起来，殊不知入赘的身份也让黄勇抬不起头来，在和他人交际时心里总有一层自卑，而且他本就有些敏感，走在路上的时候也总能听见一些人对他的议论，让他想要忽略都做不到，同时还要面对丈母娘一家的若有若无的嫌弃，黄勇心中更是生出几分怨恨。这天他应邀参加朋友的酒席，因为家里刚起了一层平房，还没有安装门窗，担心家里东西
被偷的叶父便让妻子来到女婿家里帮忙看守。眼见临近深夜，黄勇还是迟迟未归，周如心里的火气越打越大。和丈夫抱怨过后，她拿起手机给黄勇打了电话。第一遍的时候，黄勇压根没接，也不知道在干嘛。周如有些意外，她知道这个女婿的性子，有些木讷胆小，根本不敢不接自己的电话。这下她更加生气了，一边骂骂咧咧，一边再次拨打了电话。接通的那一刻，你怎么回事？家也不管了，准备彻夜不归吗？周如冰冷的声音透过手机传到了黄勇的耳朵里。他端起酒杯的手顿了顿，面上涌出一阵难堪。因为刚才在上厕所，他没带手机，而且酒席上有点吵闹，于是他打开了免提，没想到却听到丈母娘的责骂。因为声音太大，周围人都听见了，黄勇有些无地自容。酒席里的人大多都是一个镇上的，对黄勇的事也有所耳闻，见此不由笑道：看来黄哥今天不能陪兄弟了，赶紧回去吧。这笑声如一记响亮的耳光，扇得黄勇脸上火辣辣的。他脸上涨红，想要解释些什么，却又不知道从何说起。而且大家的交头接耳也让他很受伤。最终黄勇蓦然起身离开了酒席。想起周如在电话里的话语，像一根鱼刺一样卡在黄勇嗓子里，让他心烦意乱，怨气横生。他觉得自己为这个家付出了很多，最终却得不到尊重。妻子整天不回家，岳父母更是四处刁难他，让他没有一点自己的空间。尽管他极力控制，可是对方明显不想让他好过。黄勇越想越生气，重重的推开门。周如显然没有想到黄勇会突然进来，见自己身上单薄的睡衣，皱着眉穿好外套，淡淡道：回来了就自己看家，别老是麻烦我。听到这句话，黄勇心中的怒火更甚。不过当看见周如裸露出来的皮肤后，他心中刚要脱口而出的话却哽在了喉咙里。周如年过50，早已不是青春动人的模样，不过她保养细致，一双手细腻白皙，完全看不出来岁月留下的痕迹。黄勇在酒席上饮下不少酒，望着她苗条的身段，突然感到胃里仿佛烧着了一把火，让黄勇头昏脑胀起来。他不由自主地向周如走去，感受到黄勇浑身的酒气。周如面露不满，刚想继续发声埋怨他，却被黄勇一把搂在了怀里。你在干什么？你是不是疯了？感受到一双手伸进了自己的衣服里，周如瞬间大惊失色，连忙推搡起来。然而他的力气根本无法反抗黄勇。只见对方用脚踢开了卧室的大门，将周如拖拽进去。这处新房虽然不隔音，但是周围却十分荒芜，鲜少有人来。周如发疯一般的惊叫求救，却无人听见。看着黄勇附上自己的身体，一种深深的荒谬感涌上心头。周如的力气逐渐耗尽，而黄勇却没有犹豫的意思，强行和他发生了关系。一切结束后，周如不禁流下眼泪，低声哭泣起来。而黄勇也意识到自己到底做了什么，不敢去看周如的脸色。这时候，一阵声音从客厅传来，只见叶父急匆匆从家里赶来，不料推开门，便看见妻子衣衫散乱，抱头痛哭，而女婿脸色惨白，垂头不敢说话的场景。叶父也是成年人了，看到这一幕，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？他万万没想到，自己只是让妻子来帮忙看个房而已，怎么会发生这种荒唐的事？此时的叶父已经按捺不住愤怒，冲上去边揍黄勇边骂道：亏我还想过来轮流帮你看房，没想到你竟然是个狼心狗肺的家伙。黄勇自知理亏，不敢反抗，又听见老丈人告诉他要报警，心中更加惶恐不安，哀求道：不是我鬼迷心窍了，我和小青还有孩子，对不起，你们原谅我吧。然而没有人听她的求饶，周如跟着丈夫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里。次日，在外地工作的叶星也得知了母亲的遭遇，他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这些年叶星虽然和黄勇感情淡薄，但他怎么也想不到黄勇会做出这种事。听着周如哽咽的声音，叶星表示：妈，我现在就赶回去，不用顾及我，你们赶紧报警吧。在家人的陪同下，周如来到了派出所报案。很快黄勇便被警方逮捕归案。在讯问中，他承认了自己的犯罪事实。其实我心里一直都挺自卑的，老觉得别人看不起我。昨天晚上我知道这样不对，但就是想泄愤。
回忆起这些年叶家人的所作所为，实际上黄勇已经享受了不少，就连盖新房时，妻子娘家也出了不少钱。更何况自己还有一个正在读书的女儿，黄勇不敢相信，当女儿得知自己的所作所为后，会用怎样的目光看待自己。然而，犯罪事实已经发生，纵使再多的悔恨，也已经没有用处了。而他的一时报复，不仅毁了自己今后的人生，也毁了自己的家庭。